了，所以可以是暗红色或是咖啡色，好，然后也有可能说我要蓝莓色啊，或是我要让它有点那个青色的感觉，你是可以这样想的啊。然后呢，花的部分待会就是花蕊一色，它外面一色，但是这些色。假设我们设定说，大家其实蛮喜欢紫色系列或是粉红系列，你们就可以把紫色、粉红这一些相关颜色想一下，就依那个色系去画，安尼会较水。安尼讲，咱的所谓的风格，有的是叫做妖艳型的，妖艳也不一定不好，像咱的一寡这个。这舞台戏美中就妖艳的哇，它其实也有它的美感在，但是这个地方或许你要用同色系。效果不错，啊，那你就待会，我这是画5蕊紫色的，啊5蕊浅紫色，5蕊深紫色，啊是粉红色，它都是所谓的系列色，你会觉得它特别舒服，这是配色上的一种考虑啦，啊。然后呢，这种叶子不见得，因为咱较早画图的习惯啊，绿色的我知就是迄个，就是迄个什么王样水彩啊，接落迄些，不是这样的啊，各位看。大自然里头有好多的过程，比如说鹅黄嫩绿，有没有？鹅黄嫩绿，它的形容就是有一种很细腻你讲不出来的颜色。那叶子本身一定也有前光合作用多一点，深绿一点，加一点蓝的，对不对？也有橄榄绿啊。所以我们在画叶子的时候，你是可以往这后面去想的那包括在这边屌嘞，还是在外面飞的在外面这里有可能又有一片叶子。好，那你们就可以。往系列色去想那不用去担心像不像那这个配色的部分待会可以这样来做。那我现在就跟各位示范一个怎么不低怎么画会比较顺，那就让大家开始动手我们这边有准备那个就是抹布那万一待会我们所讲的。不小心就是还是低，还是没有画到那个比较扎实的那个部分我们可以修正。比如讲，伊若叫顶落来，你卖互伊顶落来无顶伤济就歹看，擦一下这样对，这些都是亚克力颜料。那大家看那个笔因为是要画墙壁，它跟你们印象中那个笔拢尖尖嫩嫩无同款，它比较硬但是因为要画墙壁，硬不见得不好画，太软反而不好画所以待会你会有画墙壁的笔的经验。那原则上就是待会大家拿到你所要的那个颜色，先给它搅拌一次，因为它有可能经过几天1个礼拜它沉淀了。那你搅拌一次不用太多水。因为我们这个是立面的，你立面的太多水就是足够丁的安尼好，那你这些都确定了，我跟各位做个说明，就让大家开始做首先，2部分大家可以分工，但是不要互相践踏。以往历史事件告诉我们，很多的战争不是被敌人打败，是撤退没有撤退好，把你打死50万人那样所以我们。这个部分待会要做一点分工，比如说这样的一个楼梯我们中间有圆圈，旁边有类似叶片，对不对？这个部分大家想一下，中间让它一色，它旁边你要让它怎么去对称，由你们自己决定。就是改围起来，安尼。我举例我现在先画一回啦我画这边，它画的方式是一样的。假设我要画这一个，那我每一次都一定要拨。你卖底价的位一定会钉，你至少拨2次，至少2次那3次、4次都没关系。你拨了之后，你就先从边边这样描下去。好，那因为我刚刚打底的是炭笔，那炭笔它会有点黑黑，没关系，你就把它盖过去把它盖过去，然后先描边，对就先这样描边。你先描边的用意，等一下我再说明这样描边好。如果能够每一个都先描边，你待会画起来，虽然感觉上面按那看它开板在一起，反而是快。就是说，
慢慢来反而快，那种意思就这样啊。啊，不会，刚刚你要修，你的修几块啊？好，这样好了。然后它这里是另外一色嘛，所以你也要描，这是等一下另外一色啊。好，那你描好了，你是不是可以很快意的，没惊照鬼？你不用怕不够，也不用怕超出去，你就这样很顺的话，那顺就是尽量依它生长的方向。所以这个是这样嘛，那你就往这个方向，安尼。哦，莫讲啊，我要把这填满啊，所以我坐遐就袂。这样你心里面也不会舒服。画画其实为什么叫修身养性？慢慢类似爬山有一种节奏啊，那你就让它是顺就好了啊，你不用要求它很平整，你不用，你只要是每一个地方都有画到就 OK。你不用它很平整的意思就是说，这个颜料是半透明颜料，你要平整当然也可以，但是你等于是要画第二次。那第二次你要给大力画第二次意义不大，你要等它干，等它干再画第二次。但是会不觉得这样也有点点那种纹路的美感吗？啊，所以为什么要请各位画顺的原因是，既然我们容许它有纹路，那我们就不要。我看它做乱呢，会尴尬你就让它是往一个方向走，往一个方向走就叫做顺。那这边你就是往这个方向走，这边就往这个方向走，就这样那这个是一个颜色，那待会你可以跳跃，比方说同样是这种花很多嘛，对不对？那你就跳，假设我们等一下设定是3、5种颜色。你等下就跳一些，啊，等下另外一个人伊就来补这些，有可能紫罗兰的紫，或是另外一种你们决定的颜色。现在觉得应该大家都长大了，让你们自己配色。好，那这个哪一位要来画？我。好，校长就是足勇敢，大家免惊。来，我拄仔先甲恁讲，迄阿嬷拢离开50公尺的，意思是讲咱唔免惊阿嬷到尾啊，若第2遍了，因拢会搁唱，因讲当时要搁来，那大家就赶快了我们今天会花比较多时间在前面，但是等一下你会发现说，我们的效率很快，一定会发生这件事好，我们就快一点这边也可以配色然后刚刚阿弟帮我们画有一些圆圈，我们可以再让它更远，没关系。